皮肤多的宝子，这下有福了。就是前阵子出的这个动作，四肢鼓掌讲真的有点过于抽象了。但这并不是重点，现在请注意听我做动作的声音。然后我们再换上蛋仔最便宜的龙魂战神，仔细听，两者有什么不同？你发现了吗？当我们换上不同材质的皮肤，就能听到不同的音效。比如换上绝版联动红小豆，有点像竹棍的声音，很合理，对吧？超然新角色林野老师，教师状态下就是普通鞋子的声音，但摇滚形态下，我了个豆啊！刚毅这也太细节了吧！接下来是刚返场的水波蛋。虽然水波蛋没有腿，但刚毅还是给他加上了水晃动的声音啊，听起来感觉好助眠啊。那么冰雪赛季的至真皮呢？既然雪都有了，冰块碰撞也会有吧？太棒了，这感觉就像当着我的面倒了满满一杯冰可乐，满分满分。Nice。春上个赛季的隐藏款，因为是画中人的缘故，所以我们看不到他的双腿。那么做这个动作会是什么情况呢？不是吧，这么一对比，水波蛋还真是有排面啊。红皇后平时走路的声音就与众不同，那么她做动作会是什么声音呢？几乎一模一样的声音，大天使蛋仔最神圣的皮肤，如果非要说材质的话，感觉像玻璃呀。还真是啊。最后呢，很多粉粉想知道阿存 2.0 飞毛腿雷奥是什么声音，听好了哈。我勒个打雷啊，你怕不是飞毛腿，是雷公电母啊。不得不说，一个小小的蓝品质动作居然做了如此有趣的玩法，刚毅真是用心了啊！趁着很多人不知道，赶紧学会去给你的好搭子炫耀一下。什么？你问我自己换皮肤为什么没有用？那当然是因为这是奶酪我后期配的音啊！